什么鬼仙子啊，给我弄来这么个大魔头，吃我的住我的，我还要忍受他的脾气，我这日子可怎么过呀？好痛！我怎么连个可以依靠的肩膀都没有啊？救命啊！我也太惨了。你又听到我说什么了？你别动手啊，有话好好说。别杀我！我不想活，我再也不想活了！我求求你了，我肯定。